靠本领上等人，靠资格中等人，靠背景下等人。情路无反悔，不相信爱阮的人来反背。世间风中飞，找无一句安慰的话，夜夜孤单过，才知影伤心的人无路通退。到底阮是啥人呢？你讲的爱阮一生一世，如果你讲的到最袂到，唔通将生命海水排消掉。讲啥物伊心中？替你约好3点的时间啊，我会去接你。有，是啊，现在做体贴，嘛做关心我的。我知道了，亲爱的。张小姐。啊 ，Dr. Jones， 来请坐。好，谢谢。真歹势呢，更麻烦你专工走一撮。哎，莫安尼讲，你是思瑶好姊妹，当然我嘛就看重这件代志啊。哎，张小姐，我会今甲思瑶同款，叫你小婷好不？当然嘛好。你是个足认真的好记者，哇，写一篇专访，佮专程摕我看，我真正真感动。啊，谢谢。这篇专访啊，阮杂志社真看到，因为内底有这些医疗名词，所以我行舞唔对去，唔才想讲麻烦 Dr. Jones， 你小替我对接。你甲思瑶感情真好吼，只我看思瑶为了你妈的代志，你遐早爽，而且家己的代志拢肯定第一。我想讲。人生当中有这么好的朋友，实在是足幸福。是啊，思瑶一向拢做照顾我的。3年前，阮拄熟悉到即马，拢是安尼。好啊啦，够开讲。这新闻稿麻烦你替我看一下。谢谢。拍谁？3杯热美式，我要早早。好，小丹姐。这个阿伯啊，一放假什么代志拢要我家己做，等伊回来，一定要好好甲处理一下。小婷，这个所在我感觉应该用这个另外一个专有名词来代替，明白？迄个查甫人是啥？小婷甲伊敢若真亲密。小婷，有安怎无？无，歹势。来给，歹势。子琪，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 Dr. Jones， 这位是我的大学同学谢子琪。哦，谢谢，你好。小婷，我感觉你这
这篇哦写得袂歹，无我摕转去好好详细看一下，再摕回去。好。歹势，今无代志，我先走。看了再看你。在家里。这里。来。小丽，这里。啊，你最近身体感觉安怎？敢有无爽快？敢有照时间去做产检？敢有需要我陪你去？唔免啊，你讲的这哦，我拢有咧注意，而且我是讲私人妇产科医生嘛拢有咧搞代啊，你免烦恼。哦，安尼哦，好啦，有照时间去做产检就好啊。啊对了，小婷，顶解阮嘛有讲，希望你回来公司上班的代志，唔知你考虑得安怎？你嘛知影我的工课都唔是画棒的样棒的啊，而且最近阮总编嘛有交代一个真重要专访要予我想讲等这个专访若做煞，我才对因提出离职。真是的啊，阮嘛若是知影你做这个决定，一定就欢喜的。无时间才去讲啦，我还有代志要无闲，我先来走。我送你回去。唔免，我家己见车就好啊。张小婷，这届我绝对袂个放手啊！医师，是安怎？我的囡仔心跳声敢怪怪，是不是有啥问题？小婷，你讲心跳声怪怪，迄是因为有2个心跳声。你拜倒内底囡仔是双生啊，而且根据这超音波相片看起来，你拜倒内底是龙凤胎。有女，当然是一个好啊，张小姐，恭喜你哦！学姐，你去无闲，叫我来就好啊。竟然是龙凤胎呢，安尼我就有2个囡仔。之前咱同你讲，希望会当有一个查甫的，一个查某的，想袂到这个心愿竟然达成啊！一定是你。是啊，你真正是我幸运女神。你这么善良，你想要伫啥？天公伯爷嘛拢会满足你。你放心，我会陪伫你甲爸爸的身躯边，永远拢袂离开你，我会互你上好照顾。小公主、小王子，你们好。你们在妈妈的肚子里面要乖乖的，不可以作怪哦，要平安长大。想着进前，也阁无想要低音，无爱甲因生落来。也毋过即马，煞做期待因出世的迄一天，期待迄天会用的甲你、甲囡仔，也阁有甲阮妈，做伙组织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我即摆想法当变甲遮尔啊正面，遮尔啊无共款，迄拢是因为你。因为咱2个人拢互同一个查甫人伤害过，所以咱拢了解，咱互相的痛苦。即摆咱2人做伙啊，咱就要搁较珍惜这段缘分。也毋过，我若一想到伊从来了解的时阵，我就感出惊。伊根本是已经知咱2个代志。
听。我看总会社长的反应哦，伊无亲像是看因咱的关系，说真的是无掠着我甲Dr. Jones做伙，感觉足物质的。其实这款无聊的代志，你无需要烦恼。就算讲总会社知咱两人做伙有个安怎，咱根本免惊伊。你即马上重要的，就是家你家己，搁巴肚内底囡仔顾好，这嘛是我上要紧的代志。即马你的巴肚内底有2个宝宝，你就需要哦，搁较济营养才会用的。人家登去厝内底，互你妈妈知影这件好代志，伊若知影哦，伊一下仔会当抱2个孙哦，伊一定足欢喜的。白姐，歹势啦，他都要落来搭车，所以我用走的过来。老师我是没迟到啊。谢子琪，白姐已经足久唔捌看你这么认真要学音乐啊！我看你这届是毋过想要利用学音乐来把妹，对吧？不是，这届我是要用音乐来打动小婷的心。哦，你拢唔知啊！你这届吼是想要求讲短期速成学会大提琴的。你害阮的老师压力偌大诶！你若是哦害我的老师哦，互你惊走去，我甲你讲哦，我甲你算小哦。白姐，袂啦，我之前就学过音嘛，再加上我这么巧，我认真紧就会晓啦。我一定要伫上短的时间甲练开，到时阵哦，我要演奏给小婷听。你甲想看卖，一个飘配演奏的白马王子，安尼优大提琴，天空洒下花瓣，我刚才想到，就最浪漫的。好啊啦，叫你爱幻想。拄则老师已经有打电话来啊，讲伊嘛咧落去读车。我看你家己伫遮先练习一下啦，我还有代志要问伊。张宏，你安尼互医生家己转去，安尼刚好。是啊，医生即马就无方便讲话，你是安怎？啥物拢顺意伊啊？伊若是发现啥物危险，安尼是要安怎？这个医生嘛实在是一直咧坚持呢，唔知你信唔信？医生有伊的原因伫，我无方便讲啦。不过你放心啦，我袂感谢伊，我嘛会尊重伊的选择。我照家己意思去做，你放心，我咧不要尽量保护你。科长吼，我感觉你真正是一个暖男。暖男？什么是暖男？暖男的意思就是讲吼，像像日头同款，让人感觉较温暖的查甫人。哦。是就是，其实你嘛算讲是一个暖男呢。像像你安尼对阿嬷这么友好，对朋友这么有义气，像这个啊，张宏的代志你搁四界走走，唔对，安尼应该不是讲暖男，是热男，热血沸腾的男人。亚欣，你安尼讲，我会歹势啦。无，你要就直接写伫个 Facebook， 安尼较实在啦。是讲我真正感谢恁两位啊。我恁咱两个买钱后，真正是我的福气啊！兄弟，无底卡是顶世人徛你的，这世人行了后，就甲你免高高甜啊！讲啊，七世胡世，我根本不用牙起来呢。救你给救你！有心的人3不5时出来行行的，对你家己还有腹肚内底宝宝拢真好，所以以后啊，我会定下找时间陪你出来散步。会当互这么有名外科权威方主任照顾，是我永幸。是要讲带小婷去外口散步行行，那又袂回来。
丢筋，脚丢筋，我。小弟，咱去头前好好困一下。来，较细些哦，来倒行。嘉信，我会较轻的啦。安尼较好无？你莫紧张啦，有心的人吼会丢筋，这是真正常的代志。等去以后啊，我替你热敷，然后再个准备改变给你食。多谢你，是讲是啊，我已经较好啊啦，你慢慢安尼直直啊，坐咧休困。小婷啊，你的手哪遮变啊？你哦，真正足虚的呢。你看，我若无伫你身躯，你照顾你是安怎？来，来，你甲外头我穿，你家己拢袂寒。有我袂啊，我最勇的呢。只要你甲巴肚内底囡仔袂寒，安尼就好啊。我有这责任吼，爱照顾你。总会者安怎设计，安怎破坏咱的感情，我相信咱的爱吼一定甲拍败。是啊，我一定会陪你对抗到底，一直甲你重新得解自由迄一天。迄时阵，你、我，还有我肚内底弟弟妹妹，咱就会当建立属咱家己的家庭。你两个今晚是什么情形？
大某拐走红色小三，你是咧对流行，你什么多云成家？你是要安尼过一世人生？妈，我唔敢问你的了解，也毋过我真正出想要互你知影，我有需要的陪伴甲照顾，我的人生过得比较早搁较安定，嘛搁较快乐。我即马真正过得足好诶。我已经袂当无需要啊，阮两个做想要做伙牵手行落去，一直到阮两个老，一直到阮头毛白。我若是想要继续手牵手行一世人。每一个人拢需要爱甲被爱，啊，不过嘛要看对象是啥。两个查某人的感情，这社会敢袂当接受啥？妈，就算讲是世间人会当接受的婚姻，也是感情路，有几个是真正幸福、真正快乐的？敢毋是共款有真侪人，规工就是安尼吵吵闹闹？敢毋是共款有真侪人互相怨恨、互相报复过一世人？敢毋是共款有哪有真侪人劈腿、外遇，甚至是规工差要离婚？就亲像是你，我也有需要，咱拢共款要真正爱过一个查某人。我最后得到的是什么？是欺骗，是伤心，痛苦甲伤痕累累。我知影我过去的人生做出些错误的代志，所以我唔敢承认我有偌单纯。是，我真正是一个戆查某囡仔，也毋过我有一项。从来唔捌改变，迄就是我愿意为爱付出一切，我敢勇敢去爱，只不过我今麦爱到的是一位女性。阿姨，我甲你同款，卖各路着社会压力。个外人的眼光，也毋过你够有幸福，这是家己的感受，这拢爱家己去面对。就亲像咱两个人累啦，我结婚啊，也毋过到最后，我嘛是爱面对红婿的欺骗，佮有反背。亲像你甲小婷，拢用尽感情去爱一个查甫人。爱较这么深，爱较这么重，到最后咧，嘛是要受着大某的指责，心内亏欠，也搁有社会舆论的压力。恁敢真正快乐？有偌济人行入去婚姻这个威胁内底，因得后悔啊！只有女人最能了解女人的苦，我甲需要绝对本来是同病相怜，互相安慰尔。需要的温柔体贴，还有伊的正义感，拢互我足感动的。甚至是不顾一切的爱我、照顾我、疼惜我。伊对我的付出，比任何一个查甫人对我的付出搁较济。伊对我的爱，嘛较赢过任何一个查甫人会当互我的爱。你敢会当了解？阿姨，我保证，我会用我的性命
来疼惜小婷，保护小婷。我一世人绝对袂让伊受到任何的伤害。我希望你会当成全阮两个，和阮两个人做伙。我一世人拢会陪伫小婷的身躯边，我会对伊做伙来拥抱你。希望家己囡仔当过了幸福快乐，人生的路嘛行甲真平顺。我家己是一个充满罪恶的人，我无资格去讲别人有罪，讲别人对也是唔对。小婷，妈妈爱你了解。我真正就烦恼你，我就唔甘你。我知影思瑶是一个真好的查某囡仔，不过，请你爱想清楚，安尼的感情敢真正是你要提的？你莫遐紧回答我，答应妈妈。好好啊，想清楚，好不好？